个曾经穷得了不拉屎的村子，短短几年就变成了大理著名的网红村，它是什么样子的呢？大家好，我是中年裸辞逃离广州，在大理旅居了2年的山子。今天带大家去苍山的背面的大理漾濞县，去打卡一个有趣的彝族村落阿里木。这个名字呢，在彝族话里面就是鸟都不来的村，可见这个村原先的贫瘠程度。从大理的市区出发，半个小时就能到漾濞境内，沿着乡道蜿蜒而上，至海拔1600多米的阿里木村。一进村口就被一种艺术和乡野混杂的气息吸引住。村里面有很多巨大的石头和石头改造成的各种艺术装置，有一种铁骨柔情之美。站在透明的玻璃观景台上，眼前是偌大的苍山，脚下是漾江奔涌向前，雄奇又豪迈。走在村里，处处充满着艺术气息，到处都是壁画，可爱的，有气质的，滑稽的，还有匠心独运的把牛棚改成了咖啡馆，把驴棚改成了250茶馆。音乐的元素处处可见，墙壁上刷的是村歌，电视机里放的是怀旧云南民歌，房屋外墙上挂着的是偌大的吉他。村里面还有一个充满江湖味的小吃街，金庸笔下的江湖人在墙壁上活灵活现。有没有认识这3个的？我们今天可以挣点银子花花。有肉有酒有音乐，有来自四面八方的朋友。阿里木村不就是金庸小说里那个远离城市的桃花岛吗？走出小吃街就能遇见几棵仙气飘飘的大榕树，山风吹拂在身上，也将内心的阴霾一并吹散。走在这个苍山背面的小村庄里面，清风摇曳，风里面都是美妙的歌声，整个人真的心旷神怡。我可不是在吹牛哦，来听一下他们的声音。是不是很好奇为什么这个村子里面聚集了这么多歌手？那是因为阿里木村2025年做了一个乡村好歌会。每天晚上当夜幕降临，村里的舞台就开始热闹非凡，来自全国的歌手在这里唱响乡村，也唱响自己的梦。所以来大理旅居的朋友不妨像我一样，到苍山的背面，来这个充满艺术气息的小山村来玩一下哦。